末，耶稣基督。倾听了这些话，带着信心，然后说：“起来，并整理你的窗。我想让你们看到，主治愈的魔术师，他通过命令来治愈，或者命令恶魔，或者命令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命令那个人说：‘起来，整理你的窗。’”瘸子对前一个人说了什么？起来，站在你的脚上。结果他也做不到，而且他们两个也做不到。然而，他命令他们去做。结果发生了什么？奇迹发生了。现在就会有。